员忙着包装花生糖，手都没停过，因为为了这花生糖排队的人潮，已经一路排到店门外，再绕过路口转角。每到快过年，就是大排长龙的情况，却也带来交通乱象。啊，这人来吃苦，输人家吃苦呢，哎，排出来个。隔壁邻居气得开骂，因为车库前被停了好几部机车，导致他们想把车停回自己的车库，还得多绕一圈。你刚才是谁另外一边进来哟？哎，对，哎，都是那边的客人，哎，对，买花生糖的客人。他会不会觉得不方便呢？还好吧，那怎么会有点不方便了？除了邻居受到打扰，看看排队人潮，100多人挤在小小巷口，占了半个车道，不少路过机车都被迫压到双黄线，为了是要闪排队人潮。还有骑士逆向骑车，好几次轿车开进来，都是这样和排队人潮擦身而过，一不小心都可能发生意外。同一家花生糖名店之前过年碰上排队人潮，就会带来交通乱象，店家这几年才会把排队点从原本的大马路转移到巷子里，没想到还是惹来抱怨。遭到投诉，老板娘也很拍碎，要大家包容，这几天也会不定时巡逻排队状况，维持交通秩序，希望能将危险和邻居的怨气降到最低。记者王家庆、赖碧香高雄报道。